今天是张元英同款发型合集。最近有好多姐妹叫我出张元英同款造型，妹妹真的是太甜了。我发现她很喜欢公主头这一类的造型，其实也很适合我们一般女生，因为它可以拉高颅顶，然后也可以修饰脸型。先用卷发棒卷一下头发，买了一个波特曼的新色，这个颜色叫做魅力女主，它就代表着不被定义，天生自信，勇于挑战，就是很热烈的一个配色。卷的时候我一般都是从后往前卷，头发直接分成两半就可以了。先取一束头发，然后卷发棒垂直，这个片片已经夹在这边，然后这样子转一圈，这个片片还是垂直的在正前方的。然后等了几秒之后，就给它这样子拖下来，然后再这样卷，它还是在正前方这个片片，然后卷发棒一直都是垂直着，然后再给它绕下来。好，卷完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向后，所有的头发都是这样子去卷好，然后这边就卷好了，不要打开，等它冷却一下。然后这一边呢也是一样。然后忘记说，我这个卷发棒是36的。罗丹丹真的很会拿捏女生，就是她出了好多颜色，我之前买过白的、紫的，然后她这回又出了好多颜色，我从40的买到36。我之前就有表扬过她很好上手，她就是卷完头发也不会干干的，也不会毛躁，然后卷完之后就很顺滑，也很有光泽。然后刘海这样挑起来，向旁边这样子去卷一下，让它这样子蓬起来。然后用梳子把卷度给它梳开，这个卷度是不是很好看？卷完发质都感觉变好了，其实直接这么卷完就已经很好看了。然后那个超级出圈的千鸟格其实就是在这边卷出头发，然后向后拧，可以用一个这样子小抓夹，把夹在这边固定一下，可以在这边夹两个漂亮的小夹子。然后这个蝴蝶结发型更加简单，就是在头顶这样子斜着分出一个区块，然后也是这样子扭一下，蝴蝶结发卡固定一下，这边也是一样。然后公主头的奥秘就是这样子扭一下，然后向上轻轻的一推，然后用抓夹给它抓起来，它就会超级饱满。最后一个还是把这个刘海给它控出来，在头顶分出一个小区块，一分为三，这样一股带着一股，然后这样子再带着一股，这样子编编到耳朵上面的这个位置，橡皮筋给它扎起来，然后在这个中间掏出一个洞，三为三，在耳后拉紧，然后拉出一点纹理感。这边也是一样，就像是不是超级简单。今天因为我想要教你们卷这个头发，所以我自己卷的特别认真，然后今天这个卷度特别漂亮，所以做什么发型也都很好看。学会吗？那今天就是这样，拜拜。